马来西亚首相安华执政满周年，团结政府也在五级加利尔附近体育馆举行为期3天的与民同庆活动。活动现场有图文并茂的看板介绍政府政绩，而最受参观民众关注的仍是国防卫队、民防部队、消防以及拯救局等在内的各项设备与表演。大小朋友都目不转睛地盯着军方人员的跆拳道劈破木板与拳术表演，整齐划一动作与高难度表演让大家叹为观止。军方人员操枪表演与军乐队演出也是现场亮点之一，不少父母带着小孩和装甲运兵车合影，现场的狙击枪、卫装网和火箭筒等枪械展示让不少小朋友感到好奇。对于执政周年，首相安华认为内阁合作关系良好，各政党运作没有分歧，但必然会有不同意见。不过，马来西亚莫迪卡民调中心最新研究调查显示，执政满周年安华支持度为50%，对于团结政府支持度为41%，但是认为国家朝正确方向前进的只有31%，其中经济是最为关键的议题。安华接下来最重要的任务仍然是在内政方面，如何克服物价上涨压力，让人民生活幸福有感，相信是团结政府接下来最为艰巨的挑战。中央社记者黄自强，吉隆坡报道。